在公司上班的时阵吼，我是迄个营建部门单位的主管，我参与的工作就是一个大的建设。在公司我做代志，我做原则，严严苛去要求人，对，错就错，这是我的原则啦。申请合一道场的兴建，因为这道场是一个千年的建物，啊嘛是咱家十方大众的善款。所以针对这個，我有机会去工地，我拢会特地等建议，提出我的看法，要求改善。在我见习培训之前，台南弟弟往生，我在那时候就是有目睹到台南的慈济家人被休息啊呢，继续来轮流助念祈福，让我很受感动。因为我承担的是精进子公祭自念啊这一方面的工作，我是保护这个因缘，安置商家不安的心。有机会进入这个组织，这个神秘的团体吼，我看人人拢是伫付出啦，啊，一个先知性，拢使人安尼真感动、真赞叹，因为这是一个。人人有机会做善事，付出的一个美善的团体，所以我足欢喜，阿妈勇于投入安尼就对了。这粒心吼，莫退转，继续来做落去。我想大家出听到各位节目，就是